如果你要经常观看我的视频的话，你会越来越健康，越来越开心。今天我跟大家分享一个如何整理自己家的花园里面的树和矮的植物和这个草。因为澳大利亚呀，基本上很多人的家里面都有一块地，那么它有很多的树啊、草啊，所以呢，当然有的人他们是包给别人做的，以前我也是做，但是我发现好像现在澳大利亚人把这个整理自己家里面的花园作为他的一个生活的一部分，然后我才开始学习如何整理花园。我觉得在这个过程当中我很享受，也很快乐，而且呢这种很健康，而且呢身体也健康了今天我跟大家介绍一下这个就是我们家的那个花园的那个后面这一部分。那么这个呢就是树，因为澳大利亚前一段时间干旱的很厉害，所以基本上整个夏天它就没什么长，因为没有水嘛，没有下雨，干旱。那么最近呢是天天下雨，特别是我们这个地方是晚上下雨，白天就天晴，所以说呢这个树和这个草和这个植被长得特别的快，特别的茂密。那么今天我也正好来整理一下花园，然后呢也跟大家展示一下像这样的花园像这样的花园是如何整理，而且需要一些什么样的工具。好，我现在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今天要用的工具。这个工具呢可能不是每个人家里有，但是因为我们家的树挺高的，那个树干都挺大的，所以我们就买了一个。这个呢就是专门把那个，我给你看一下就是你看我这个树上的树枝，这样我砍下来以后呢，我就把它一会儿呢就搞成一段一段的，然后就放进去，出来呢就是木屑，然后这个木屑呢就可以又放在上面，这样的话就可以又可以利用，而且呢这个可以把这个植被盖住以后，草就不怎么长，这是专门用于把那个树弄成木屑的一个工具那么这个呢就是也是一个那个把树剪的，你看这个树就长得就伸出来一部分，就特别不好看。然后呢这个呢就是因为太高了，我们这个所以特别长。那么这个呢这个是后面这个杆，这个是所以就特别长你看这还有一个，因为怕你拿不住嘛，所以呢它就专门有一个那个袋子，让你可以把它框在上面呢，又好方便拿，又还得力。然后这个呢就是它的头子，一会儿我做的时候会把它安上去的头子，然后呢就可以在上面就把那个很高的地方就可以把它修得比较整齐。就是这个是专门修，这个就是专门修树的一个很工具。那这个呢我以前节目有介绍过，这个就是把这些矮的地方你看都伸出来了很多了，然后我就把它修整齐，这个就是用矮的这个工具那这个工具就很普遍了，因为整理完了以后一些树枝什么的，我就把它归集到一块，就用这个比较方便。这个我是塑料的这个也有铁的就是今天主要就是用这几个工具。那么我们现在就开始从高的地方来开始做，先把这个工具把它安上去。其实澳洲的工具它很方便，而且呢用起来也方便呢。看起来好像挺大的，其实用起来这个就是把那个树就把它多余的这一部分把它修下来，就很方便，这个工具一下就修下来了。你看这个树基本上把它修整的比较利索，比较干净，因为刚才那个树全部压下来，然后就感觉到这个里边乱七八糟的，所以现在呢一会儿就把它修完了，我就把它先拿出来。你看这个树枝，一会儿我把这个草把个树叶扔掉，然后这个树枝留着，一会儿弄那个木屑。
当然这个活儿呢，还是要那个男同胞做比较好。然后我呢就做一点那个后面的清理工作。刚才那个树下来，把这个铁树都挡住了。现在我们家这个铁树长得非常好。好，现在这个高树就清理完了，然后就把这个，你看，这个你看这个长得特别粗粗，这个就是把它修平一下。所以基本上就把它修得比较整齐。当然，我是比较很不专业的啊，但是因为我们隔壁邻居哈，他们都是那个外国人，所以我经常他们修的时候我也去看，他们用些什么工具呀？因为我们以前在中国嘛哈，都在办公室里面上班，从来就没接触到什么除草啊，这个好像是园艺的工作，在我们的概念当中就一点那个灵感都没有，一点感觉都没有。所以有时候我们经常去看，哦，他们是用这个工具，哎，这个挺好。然后我们就到我们这边有个邦尼斯，哪天我可以带大家去看看我们这边有个邦尼斯，哎，工具特别全，然后就去买回来以后呢，就慢慢学着做，就觉得挺开心。你看今天是礼拜天，因为我每天都可以看，只要是礼拜天，我们周围你看现在已经有轰隆隆隆的，干嘛呢？都在整理花园。所以这个呢，实际上是在国外生活的一种生活习惯。刚开始我也不适应，现在我慢慢觉得挺开心的，这也是我们在国外生活人的一部分啊，比那个包给人家做那个这乐趣要增添一些很多生活的乐趣。所以我建议大家没事的时候自己有花园一定要学着自己整理。好了，现在我拉平以后把它整理好，把这个树枝再拿出来。然后像这个就是直接是小树枝了。我们这边有一个这个桶，这个桶呢就是专门，你看这是绿颜色的，盖子是绿色的，就代表
是专门放草的，所以我们一般是2个礼拜就这个桶就收一个，所以我们一般就是自己安排着，因为这个桶很快就装满了，所以我们就安排着，而空的时候我们就来整理一个什么东西，然后就安排着。这个时候用这个就很方便，它就一下子把这些可以把它堆积在一块。好了，你看我现在高的树基本上都修好了，然后那个矮的也修好了，草也基本上都去掉了，这个上面一些弄下的叶子让它自己黄就可以了。然后今天我现在就跟大家演示一下我这个机器怎么用，这个机器很方便也很简单。然后我们就插一个外接电源，然后它就是这样放进去，然后如果要是下不去，用这个按一下就下去了啊。一般我们在这边呢，就是一天做一点，因为院子太大了，不可能一天做完，所以我们就会分期分批的，一天做一个部分，这样呢既锻炼了身体，而且呢也不要太大的压力啊。这个就是我们的澳洲的健康快乐的生活啊。这就是说我们到了国外以后，真正的是在生活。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谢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一期再见，拜拜。